Hello， 大家早上好啊！现在是8点28分，今天是2019年的9月20号，今天礼拜三，上课的第11天啊。天气晴朗，天气晴朗，理想，现在温度是15度，室外15度，车里面18度，然后胎压是32、33、34啊，确实是降下来了的气温啊。昨天还好把我的那个窗子关上了，要不然我那个薄荷呀那些香草啊，今天全都得冻死了。那个东西完全不受冻，你知道吗？不受冻，低于18度还是16度。就完全不行，整个看那个叶子啊、茎啊，全都萎缩了。现在啊，哎，看来这薄荷也不是那么好养啊，那玩意儿。然后现在我们今天去上课啊。昨天哎呦，昨天晚上真后悔了，又后悔了是吧？本来想着接个顺路单是吧，40分钟也 OK， 谁知道一回来吧，我操，都1个多小时了，我3点半回来都3点40了，我3点半回来都4点40了，我操，就接了一单，就接了那个时间段就接了一个8块钱的，然后晚上好像是6、7点吧，再又接了2单吧，反正昨天生意也不咋地，昨天生意基本上没有什么生意，啊，也没什么生意，哪人啊？大神，哎，今天这个他的这个路线又改了我，今天不走那边了，昨天走那边堵死了，我操，今天不让我走那边了，哈哈，真好，哎，昨天堵在那个口子上面堵了很久啊，就是我刚刚把摄像机给关了，然后呢往左转再往右转就2个口子，哎呀，堵了很久在那。然后今天我今天没办法，昨天呢就稍微看了一下，这个还是找一些语法书或者是写作书出来看了一下，反正都是从最基础的开始嘛，你懂我意思吧？你基础不打牢，你到后面吧就会经常会抓挠腮的，你知道吧？就是你的基础不牢，比如说这个地方为什么要加这个短语，那个地方为什么要加那个短语？我操，完全就是懵逼了，我操！哎呀，我到现在还在查那个呢，我这时间短语和介词短语这个先后顺序的问题，我操！哎，没办法呀。哦，我查错了，我操！看一下时间短语、时间介词，反正好像英文跟这个中文好像这还是不一样的。介词短语是一种表示用语词与句之间的关系。我觉得这个好像，我觉得中文好像翻译的总有问题。那介词短语不就是？我看一下，英文解释介词短语就是那个being with a preposition such as at, in or on includes a noun or pronoun called the object of the preposition。 好像这个我好像能够从英文好像还比较简单一点感觉啊。它有表示有好几种的一种 preposition 呢，phrase of place 就是表示地点的介词短语，然后还有一个 preposition phrase of the time 表示时间的这个。这样的话我理解的很顺溜啊。我不知道这个中文怎么搞写的什么鬼东西啊？词与词之间、词与字句之间的关系，我操，又他妈是关系，中国人离不开关系了。哎，我操他妈的，我导航在哪个手机上面？我搞晕菜了。那么我们是走到头是吗？走到头就不需要换车道了。看一下这个胎压现在上来了没有啊？胎压33、34、35了。哎呀妈的，4个胎3个牙。看来我的这个右后左后方的这个胎压，哎呀，好像真是慢杀器了。就是这个胎，你可以翻一下我以前的视频，我第一次修胎的视频，就是我修的是我的右后这个胎，它之前呢是在我的前面的，后来修的把它给移到后面去了。这个胎就是我第一次修的，好像没有修好，好像修的就是有点，就是为什么会慢杀器，就是会慢杀器的原因就是这个，哎，是啥意思啊？他妈的，我刚转过来，这不让我走了，撞车了在前面，我看打，没打错呢。还没完没了，让我过去啊！这不讨厌我操！不让我过去，这么2辆车让一让吧，对不对？不会真撞车了吧？这没事吧？怎么都往这边走啊？这路上堵的我操！这他妈又堵上了我操！昨天那个我在那边回来的时候，比这条路还要堵，因为那是3条路线汇聚在一起的，3条路线汇聚在一起。前面还有3条，总共是6个口子，全是汇入的，2条是汇出的，加上主路是3条是汇出的，太多了啊！然后这个，然后我们现在时间状语、地点状语，这什么意思啊？状语是什么意思啊？我操，状语是咋翻译啊？它也是那个 phrase 吗？那就直接用短语不就完事了吗？为什么要分成什么状语啊、定语啊什么玩意儿？妈的，时间状语、地点状语之前不需要加介词了，什么意思？我看不懂了，我操！中文他妈的从上学的时候就没看懂，他妈到现在还是没看懂。当时时间状语是什么？哎呦，我看不懂。中文的语法我真他妈看不懂，我操！介词做短语在状语是什么？哎呀，我操！真他妈看不懂是在什么？哎，我还是看英文吧，英文相对简单一点，我操！这中文我实在看不懂了，我操！看英文得了。它就是这样的，它
那比如说有一个句子里面有一个时间状语、时间短语和介词短语的话，介词短语，有一个这个叫时间状语是吧？就是介词短语里面的时间状语和地点状语，是这么理解吗？哎呀，我操他妈，这他妈难，把我给为难了。反正我觉得这个还学的挺有意思的，他直接把这个句子成分呢给你拆开来了，你就一看到这个句子你就知道，哦，这个是主语，这个是那个谓语，谓语就是 verb 吧，就是动词嘛，是吧？就是动词谓语和谓语好像还不一样是吧？啊，行，然后后面就是 object， 就是状语，object 就是状语，哦，那就是状语，介时引导的状语，介词状语或者名词状语是吧？就是 be 动词加名词或者是人称代词，是这种意思吧？我操，我都怎么明白了？我操！啊，对，这有一个 subject be 动词加 adjective 加形容词，一个 subject be 动词加 noun and noun phrase 是名词短语是吧？然后是 subject be 动词加prepositional phrase 介词短语是吧？就是这三个句型嘛。什么这里面有主系表，好像我现在英文的语法跟中文语法我对应不起来了，我操！这个主系表在哪儿？我操！系在哪儿？表在哪儿？我操！我都搞不明白了，我操！哎呀，这堵车会不会迟到？我看一下时间，果然要迟到2分钟了，操！还好，从50到52嘛，再走个7-8分钟应该能赶到。今天上课能干嘛呢？语法咯，讲语法，讲文章，讲这个写作、阅读，无非就是听说读写啊，反正就是不管是初级班、中级班、高级班，都是听说读写，听说读写。哎呀，这他妈这是啥呀？我操！反正我觉得我好像这个题目都写错了。你看我写的比如说Savannah and Anna study grammar twice a week at college， 好像这个句子好像我这个整错了，我整错了，好像是 study grammar at college twice a week， 好像是这个时间那个时间状语好像就在这个 at college 后面，是吧？它是 study grammar at college， 这个是一个句子，那你 study grammar twice a week 这也可以，这成立了。那它的前后顺序是什么？是吧？还有个例子就是这个叫 Jenny 啊 ，Jenny 呢 ，Jenny exercises every day at gym。你是不是也可以变成 exercise at gym every day 呢？它这两个顺序到底哪个顺序是对的？我操！啊，怎么回事？我操，弄不明白了。到底是给？哎呦我操！他妈看见了，看导航。车他妈的要往右边走，你非要跟着我这么近，这个问题。那都要往右边走，你们干啥呢？真是，我还以为前面很堵呢，我操！哎，就右边2条车道堵，这边也都堵。还是走辅路好，这个时候高速上肯定很堵啊，应该是吧？我感觉，也不堵啊，个别路段堵，也不堵啊，个别路段堵。哎呀，看一下啊，因为我没有调这个高速的模式，我调的是 local 模式，那算了，就调了 local 模式，就 local 模式吧。行吧，就这样吧，不那个。然后那个，我操，讲到哪儿来了？我操，短语，对啊，操，不知道这个时间在地点前面，地点在时间前面，弄不明白了。这个还是比较初级的，还是讲在一个句子之间的，还在讲这个 sentence。但是我们现在要写的是写那个段落呢。段落很麻烦，看这高速堵不堵里面。高速还可以，我不堵要不要走高速啊？算了，让我看一下，看走高速大概要省多久时间？我操，吓我一跳啊！差不多时间嘛，也是10分钟嘛，都一样嘛，我操！走高速也10分钟，走路也10分钟，一样的时间，我还是走路不算，是吧？万一这车坏了怎么办？我现在胆战心惊，每天这样开个破车开的胆战心惊。我现在生怕哪有个响声，哪儿抖得厉害，哪儿他妈的这是问题那问题的，头疼死了。好，现在跨了这个小井，这个 Little Neck Parkway 呢，就是纽约地界啊 ，NYC Law No Turn Only Except Where Post。介词短语，马上叫常用的介词短语。待会儿就问别人吧，这个东西咱们是吧？有能者多劳是吧？他妈的这舌头他妈的老他妈打结，我操！哎，然后我操，这车突然发动了，吓我一跳，我操！你打个灯啊，我操！突然就干起来了，我操！高速上这边堵还行，跟路虎差不多。这条路上如果是抛锚的话，还真不好这个处理，因为它是没有停车带，我操，没有停车带。这路怎么那么别扭啊！全他妈是井盖子，全他妈坑啊！是不是跟一下？
你不快我快了，操他妈的！就我等着你快，我插进去，他也不快了，我操！神经病，我操！开什么车？哎呦，看这堵，看这开始堵了，这开始堵。哎呀，我能看到吧？好像你们看不到，左边这条车道是上高速的，开始堵了呀，堵了呀！哎，好像这个相机有点偏右啊，看能调一下。啊，左边的车道是那个叫什么高速路。把那个卡拿出来，一天2块钱，他妈的，这是一个学期就150块钱了，操！哎，真他妈不容易，150多难赚啊！我操，他妈干了见礼拜3都没到100块钱，现在，我看看有没有100块钱，没有100块钱吧，对吧？干他妈2天才80多块钱，操，干鸡毛啊干！哎呀，他妈的，这样子干下去，如果说没有上学这个看起来比较上进的理由的话，我觉得我一天赚100多块钱会被人骂死，对吧？你他妈才赚100，他妈的2天才赚100块钱，我操，你那不就死算了？哎，没办法，我操，能力有限。也不是咱能力有限，不知道，我也很难形容这个事儿。你说懒吧，有时候我玩点这个，比如打球啊，就是牛逼啊，我操，是吧？这还挺勤快，我操。然后要去赚钱吧，我觉得很难受，我操。可能是说，可能按照传统的人的这个想法，应该是可能咱没有什么压力，是吧？也不用养老，也不用养小的，中间也不用讨另外一半欢心的，是吧？自然而然就没有什么压力的，过的这种说好听点无忧无虑，说不好听点就是没心没肺，是吧？哎呀，没事，反正这个时代的这个特色就是这样的。那时代现在有将近有未来呢，差不多有1个亿到2个亿，这个所谓的没有所谓的这种单身人口啊，未来的10年之内要差不多能达到1个亿到2个亿啊，1个亿到2个亿中间吧，差不多就这么多人口啊，选择不结婚不生小孩的，所以说这个时代的特色就是这样的啊，你没办法，你本来想当这个时代的主流的话，结果呢没有机会，结果呢不期而遇又变成一个反面教材了，是吧？反面教材，哎，反面典型啊，不婚不育，这个反面是相对于正面而言啊，其实它并没有那个就是贬低的意思啊，它只是一个正反。比如说你想结婚啊，你想生小孩啊，你想当一个主流人群啊，是吧？承担家庭社会的义务呀，是吧？想为这个社会做更多啊，没有机会，或者是你的能力不被别人赏识，或者是你的能力不被别人需要，是吧？然后你就没有机会了，然后你没有机会了，那就自以为是这个社会人口的边缘人士，结果呢，哎，你知道这个边缘人士的人这么多呢，1个亿到2个亿呢，你就一瞬间就一点都不边缘了，哇，原来我们还是另一个主流，另一个一个主流是吧？是结婚生子，天天去相亲的主流，一个主流是不婚不育的主流。但是你要知道，不婚不育不结婚，它并不代表他不能谈恋爱，或者是比如交男女朋友，也不代表他是要禁欲主义，也不是代表他就不养小孩，他不生小孩，不代表他不养小孩，他可以抱养，或者是他可以去叫什么代孕，是吧？这个东西你要理清楚概念，不要这个一棒打死啊！这个人就是不结婚、不谈恋爱、不生小孩、不禁欲，那禁欲那是和尚，知道吧？那是宗教人士啊！哎呀，其实车可以停在这条路上，但是很难找车位，我操！哎呀，为什么他们都能找到车位啊？我就找不到车位啊！这个地方，哎呦操，这逛不得！哎，这不是有车位吗？我操，这一大堆车位啊！哎呀，其实我可以停在外面的呀！操，算了，就停里面吧，无所谓了。就是说今天有车位，不代表你天天都有车位，是吧？那你意味着我还得起早半个小时再过来找车位啊？那我得8点钟就得出来，神经病啊！8点钟出门，8点钟还吃饭呢。哎，我操，拿出来。开窗，哎，这有个电动摩托啊，哎，咱们骑电动摩托去送那个送外卖行不行？咱们骑电动摩托去送外卖，骑摩托车送外卖。咱从小没骑过摩托车，我们家就除了我之外都骑过摩托车，就我没骑过摩托车，不知道为什么。因为我骑单车的时候都那个都很费劲。OK， 他妈这人到底是走还是不走啊？在这打晃晃呢。今天总有我的位置吧？今天还没有我的位置，对吧？今天还没有我邪门呢。哎，这是不是有点歪呀？倒一把。太歪了也不行。往右去一点，再往左来。OK， 对上。OK， 行，我们下课再聊，拜拜。Hello， 现在是下午的2点23分啊，和昨天是一模一样，昨天也是23分，5块4毛2，4点8万。我现在把系统打开了，我昨天前天走那条路，给我走怕了，我操，太多车了，哎呀，我实受不了了。走这条路大概半个小时就能到，4块3毛2，4点4万。走这边大概半个小时就能到，走那边呢需要走40分钟。如果你路上接了一单的话，昨天是足足走了1个多小时，啊，太恐怖了，我操！6块7毛，6块7，8.9万。但是这边如果是这边，哎呀，就是怎么说呢，离餐馆比较远，它都是走那个居民区的，居民区，他妈的。这个，然后呢，就是所以呢，接单子的这种概率或者是比较小了。哎呀，不过我还是开着吧，反正这个东西你还是要接啊，不接怎么办呢？万一接到一个呢，是吧？这东西不好说。哎，昨天他妈太堵了，我操，这他妈昨天110是吧？昨天120呀！哎，我看忘日子了，昨天120，
昨天礼拜2啊，今天礼拜3呢，哇，一下子一个礼拜又过去一半了。我们班这个老师呢，今天很无奈，他那个阅读这个文章啊，对我们来说比较难，你知道吗？它是一个 B， 它是个 B plus 的一个就是中高级的一个课程，3块2毛2，3.0的，它是中高级的一本小说啊，对我们来说真是有点难，我们也听不懂，上课全他妈打瞌睡的，搞得那个老师也很无奈，4块09，4.2枚。哎，今天怎么不让我走右边呢？奇怪了，哦，右边也堵车。哦，我知道了，他是前面走右边，4块02 3.3万，不去，垃圾的。哎呀，这个导航呢就得找一些躲开这些拥堵的路段啊，尽量找一些这种车比较少的路段。然后那个老师也无奈了，现在2块9毛2 4.1万，都是些什么垃圾单？就给我垃圾单，现在，谁叫我接单率1%呢？没办法，拒绝太多了。5块6毛2 4.4万。然后这个老师说，哎呀，这个对你们来说好像是有点难哦。我说那可不是咋的，但是没办法，你知道这个反正学生就这个样子了，已经有将近有一两个学生呢，就这样好像是走掉了，就是好像是就是降级了，好像是我不晓得，反正我看到有一两个我班上的人都降级了。这人是这样子的，你跟他讲话呢，他跟你搭不上茬，就是接不上话，基本上这个人呢，估计沟通也是有问题的，所以说你就不用太担心了这个。如果说你看这些人一块讲话，他凑过来或者你凑过去，随便说2句能搭上话茬，这差不多就是有一个良好沟通的开始。如果就觉得那个搭个话茬都觉得搭不上啊，我就觉得这可能就是也不太好沟通了。哇，这是什么？法拉利吗？这什么车？小跑车。往这边走就躲开了我左边最堵的路段了。昨天也是走到这儿，对吧？昨天是走到这儿，然后堵得一塌糊涂。我看一下，对，昨天也是走这条路，一模一样的。哎呀，今天又走这条路，一模一样的路，操！好吧，今天还是走这条路的话，就带你们看看我昨天怎么堵在这儿了啊，痛苦死了。这就是昨天走的路嘛。太堵了，这鸡巴地儿。7块04 4.9万，拿好单子给我呢，7块04，至少给我8、9块钱的单子，8、9块钱都不一定划得来，你知道吗？划不来吧？对啊，送过去连续再送得1个小时，我操，8块钱，也是无奈，也是无语啊。OK， 今天还好，今天堵的不是特别多吧？今天不是特别堵，昨天这边堵满了车，全部都是车啊，今天还是有一点，我们还是往这边走。哎呀，这个红车把我的路给堵住了，操蛋呢！哎呀，他妈的这车，算了，娘的，这红车傻逼车，他把我车道给堵住了。本来我可以直接去那车道的，这种很无语。这啥呀？宝马？没完没了啦啊！又堵这儿了吧？又堵这儿了。还好，比昨天晚上好多了。昨天在这几个车道，1个、2个、3个、4个、5个、6个车道在这堵着都不行了。今天昨天有很多校车，今天没有。这条路也是我来的这条路，3块4毛1 2.5迈，垃圾。看一下，还有我们再讲2分钟，我们就不聊了，因为聊太多了，每天聊这些破事儿，聊得我自己都烦了。哎呀，咋整啊？我操，妈的，学不进去。噔。那么来吧，先别急，给自己1年时间还不够吗？我操，最多就对不对？40跟41也没有任何区别嘛，对吧？关于年龄，我可是太尴尬了。中国人也问我你多大了啊？然后呢，老外也问我 how old are you？ 尴尬的一批，我操！他妈的，我说我这辈子从来没有这么多人关心我的年纪，我操！可是呢，见个人就问我多大了。我说我能当你爸爸，你信吗？噔，老外也问，中国人也问，尴尬的一批。我操！让我过去吧，差不多了。5块3毛2 3.9迈，Burger King。昨天也没赚几个钱，今天也够呛了。谁在逼喇叭呀？你不知道这个没亮绿灯吗？好了，这我操，还开多久？还要开17分钟？开什么玩笑啊？你这还要开17分钟？我开到3点50了，我操！现在3点30，还要开他妈的20分钟。傻逼！我操！这他们不是我一个人逼喇叭对吧？前后都有逼喇叭的。说明我的感觉不是仅仅我自己，是我还是有一定的共性。堵这儿了。
今天呢，我看看今天讲什么？我今天讲了语法，然后讲了一些句子修改，然后讲了一些，然后去电脑房操作怎么上机，操作了这妈的1节课，我操！很多人都不知道自己的这个邮件怎么收发，就跟我当时的想法一样，但是我呢琢磨琢磨，是吧？经过几次尝试呢，我就给解决了。然后他们还有很多人没有激活。然后呢，中午吃饭，中午今天也是一个礼拜3嘛，礼拜3有那个社团活动嘛，社团活动请了一个什么校车来，不是请了一个什么Taco的什么车来，然后呢，很多人排队去买Taco，但是我觉得有什么好吃的，我就没啥好吃的。然后下午就开始讲阅读，讲这个讲 reading， 讲这些东西，哎呦，也是昏昏欲睡了。这能理解的太少了。基本上像老师讲的东西吧，我这个能听得出他在说什么，但是呢，我一下子反应不过来什么意思。之前呢，就是连他说什么都不知道，就是他词吧，就是呜噜呜噜就过去了。我现在还能听清楚，稍微能听清楚一点，他在说什么单词，带什么意思，我就不知道，就是还没反应过来。他的问题就是一个接一个就出完了，然后呢，他就在那边等我们回答，但我们还没听明白呢，你怎么回答呀？所以说，这老师稍微也得顾及一下我们的节奏，是吧？你毕竟不是带着正儿八经的大学生，你带着这帮老弱病残，是吧？老就是我了啊，弱呢就是他们了，他们比较病呢，是吧？病呢是谁？残是谁？哎呀，反正就是5块9毛8，8.5块。好了，我先到这儿啊，今天就到这吧，拜拜了。我们明天再继续叨逼叨。